是快到下课了，所以他就不跑出来了，奇怪。你真的不知道他下载到哪里去了。试一下。这样没关系，还好，不会太久。好，没关系，那这样子好了，我先这之后待会再讲，我也先跳过几个投影片。好，我们先讲一点点小故事好了。好，一般来讲至少知道牛郎织女了之后，我们常常就知道有我们最常知道的是这个故事。各位应该，尤其我们这一代的，应该对牛郎织女的故事应该都非常清楚。OK， 好，那当然，那它其实故事情节当中。最早是说有7个仙女在河里洗澡，然后呢，那个牛郎的牛为了报答这个牛郎，所以他就偷偷跟牛郎讲说，你只要去把那个7个那个在河边洗澡的那个仙女的其中一件衣服收起来，他就回不到天上去。所以后来6个就回到天上去了。OK， 那只有那个织女她的衣服找不到，所以她就留下来，就跟牛郎那个就是共同生活，然后后来到最后生了2个小孩，怠惰于那个织布嘛，然后等等的后续一大堆，那所以有人传说，那这6颗星星是到哪里去了？就到卯宿去了。卯宿我们称叫7姐妹星团。好 ，OK， 那其中1颗就是后来没回到天上，就到夏天就是当织女星去了。OK， 好，这个我就不讲，大家都知道。那这个故事呢？这个故事，那个其实应该我们这些好像上次都讲，大多数之前上学期还是对第一学期好像都有讲过，但是那个在座应该有几位没有听过，应该就是你没听过嘛，对不对？然后杜小姐没听过，然后对，她没听过，然后另外小妮也没听过，还有那个王小姐没听过嘛，对不对？好，因为都是这学期来上的。我有没有讲错？名字王，因为我觉得你的名字蛮特别的，还有那个名字还蛮像男生的名字我觉得那个还蛮好记得的。好，那我对不起，有听过的就忍受一下这个出自于干宝的《搜神记》，《搜神记》我们在夏季星空其实有很多跟这个《搜神记》有关的故事。那为什么？其实这些都是很玄的一些故事。那很玄的故事你要看它出自于晋朝。晋朝其实后来因为就在那个什么东汉之后，然后董卓挟那个就是挟天子以令诸侯，那是虽然是后来是曹操了，但是从董卓开始就是挟着这个最后一个皇帝汉献帝吧，对，然后就开始等于说他自己做大，然后整个后来到三国，然后兵荒马乱，所以到最后人心也有点疲态了。到最后晋朝虽然建立之后，很多人就有点为了避一些政治，避一些战祸，所以就慢慢的就可能就几个学者就开始清谈多了之后，就慢慢有一些悬疑古怪的那种故事，就会慢慢的出炉，就可能写出来。所以在晋朝的时候，很多故事玄怪的故事会慢慢出炉，主要是从晋朝开始风行开始。所以呢，首先有一个叫董卓，不是董卓，董永与织女，董永与织女这个故事。那董永与织女的时候，我先问一下各位，董永在哪里听过？董永在哪里听过？24孝他是24孝的故事那董永是哪个24孝的哪个故事？还记得吗？对，卖身丈夫，他就是卖身丈夫的故事，所以衍生到后来织女这，也就是呢，董永他卖身丈夫，结果呢，后来就是有一个员外就觉得他的孝心
非常感动人，所以就把董永买下来，好，然后让这个董永有钱去葬了他父亲。结果葬完他父亲之后呢，董永就要回来要报答这个员外。可是这个员外其实还蛮不错，员外就说你不用报答我，好，反正就是我因为看在你的孝心份上，所以你不用报答我，就是要特地要让你帮你完成你的孝心。但是董永一直觉得说不行，我这样欠你一份人情，我一定要报答你这样子。结果后来那个员外他就觉得，哎，好吧，既然这样子好了，那你想办法帮我织出100匹布就好了，这样子就好了。可是董永想说，我哪会织布啊？他就开始很烦恼。结果在烦恼的过程当中，天上的织女看到了这个情况，就特地下凡来帮董永织好了100匹布。但是织完那100匹布之后，没有后续爱情缠绵的故事，织女就回到天上去了。就这样子，这个故事在《搜神记》里面的故事，它主要就是讲这个。但是呢，这个故事就比较特别了。好，晋朝张华的《博物志》，这个呢，当然其实我后来也有针对张华的《博物志》里面还有一则蛮特别的故事哈。那后面之后有兴趣再对没有听过再等于说重说一次啊，听过的就再勉为其难再听一下哈。张华的《博物志》，《博物志》里面讲了很多东西，它其实《博物志》里面也讲了很多地方上所看到的一些事情、人事物，其实他也写了一些比较玄的东西，其中一个叫做蜀人伏茶，这个字念茶，蜀人伏茶访牛郎。我赶快把这一段讲完再下课吧。伏茶，什么叫伏茶？这个茶的这个字的音就茶，就跟我们喝茶的茶的音是一样的。什么叫伏茶呢？伏茶就是类似那种小舢板。好，我们泛行在船上的那种小舢板，但是呢，它另外呢上面还有一些类似那种遮雨棚，这样子的形式，可以让人家在里面遮风避雨的。好，那请问蜀人是哪地区的人？对，四川那附近的人。那再来哦，古代这个故事背景是写在东汉。好，故事背景的情境是东汉的情境。那当时的古人交通工具没有那么方便，没办法从中国大陆的一端走到另外一端去，没办法。好，大多数人没办法这样子走，所以很多人都不知道中国的2大条河，黄河跟长江，它的另外一头到哪里去，没有人知道。所以当时的人流传是因为你先想四川正好又是这2大河的发源地，有没有？好，所以呢，这个四川的人都知道说，我的河的一端是在人间。那另外一端到哪里去呢？所以当时就流传说，河的另外一端是通到天上去的，但是没有人知道。那这个蜀人呢，他每次他在家面前正好就是那个河流的源头附近而已。每年到了8月，就有一大堆的这种浮茶在河面上出现，然后船行到另外一边，不知道到哪里去。这个蜀人他家很有钱，他有的是钱，有的是闲，所以他就每年8月看到一大堆浮茶这样过去，他到底到哪里去呢？我也很好奇。所以这时候有一年，蜀人就准备好了，也是准备好了一勺浮茶，准备好该要的食物之后，8月看到这个浮茶来了，他赶快也跟着下河，跟着这些浮茶走。船行7、8天之内，所看到的河岸两边的景观，跟他平常的景观没有什么差别。7、8天过后之后，突然就进入了雾气很浓的地方，那伸手不见五指啊，伸手不见五指，我也没办法开船啊，我还是就随缘吧，就随着这个顺着河流下去。又在7、8天的那个雾当中，过了7、8天之后，后来豁然开朗，云散掉，豁然开朗，开出去了之后，
他看这个河的两岸的景观、建筑物、人的穿着，完全跟他原来的在蜀地那边的看到的完全不一样。那他就觉得很惊讶，想说为什么这边的房子建的也不一样，人的穿着也都完全不一样，感觉怪怪的。哎，这时候他就看到河边有一个那个木头，哎，不是木头了，已经是年轻人了，然后带着一只牛在河边喝水。那河的另外一岸有一些女生在河岸洗衣服，他就想说，哎，这到底是什么环境？好吧，我把船划到那个牧牛的那个人旁边去，然后呢，划到那边还没开口的时候，牧牛人就问他说：“你是谁？你怎么到这里来啊？”啊，这个蜀人就想说有点紧张，想说：“哎，那请问这是什么地方啊？”啊，那个牧牛的人就跟他讲说：“你不要多问，你赶快回去。你回去之后，在你们的蜀地之内，你只要问一位叫做严君平。问一位叫做严君平，他自然就会跟你说。那结果呢？这个蜀人也不敢多逗留，只好赶快逆流而上。到了隔年的8月，又回到了他的蜀地。回到蜀地之后，他就开始到处的寻访，谁叫严君平了？然后找，总算找到了严君平了。找到他之后，他就把他当时所发生的任何事情都跟这个严君平讲。然后他就说，有一个牧牛的人跟我来讲说，一定要问你。结果这个严君平呢，他就从一个角落拿出一叠的东西，开始翻到某一个为什么要翻啊？因为严君平是长期在观看天象的人，就他翻到一则讯息说，某年某月有克星犯牛郎。OK， 那这边我要先跟各位讲克星。中国古代的那个历史当中你只要他在观测天象的记录当中，你只要看到他写克星，就代表是说本来应该在天上没有那颗星的，突然冒出来，在某一颗亮星旁边做克图，就称它这颗叫克星。那克星，各位有机会去考究古文的时候，你要注意克星其实代表几个含义，一个可能是超新星爆炸，这是一种可能。那另外有一种有可能叫做新星，这里超新星跟新星不太一样以后有机会再跟各位解释。那另外一种有可能是彗星，因为彗星一般来讲平常不会出现，哪一天它突然走到某个地方，又正好亮起来了，看到了，就有可能是克星。OK， 主要是这3种可能。然后呢，他说有克星犯牛郎，也就是呢，这个蜀人，他真的在那一天，他船行后来走到天上去了，然后再克星。然后中国也有一些定义，犯。一般讲犯的话，它基本上是非常靠近的地步，会叫犯，好像有点侵犯了牛郎这颗星。OK， 但是中国比较少，没有很仔细去定义到底跟牛郎距离多少才叫犯，他用的词就会不太一样。OK， 所以呢，这个故事他讲到了写到了这则克星犯牛郎的故事。OK， 好，那今天先讲这个东西。那个有机会我们再把那个春季星空用模拟星空让各位再多认识一下。然后这上面其实真的有很多的故事。那当然有机会呢，我到时候也可能会慢慢朝法医的方式，我去四库全书去找，因为我现在我从学校的资讯网络处调到了图书馆，然后我们图书馆有买四库全书的电子版，
所以以后可能下关键字搜寻就可以搜寻到。但是那个都只能在我们，因为我们民传有买啊，那就在民传里面用这样搜寻，可以把那个中国古天文的自己搜寻。那法医其实是很辛苦的，法医他说他买了一大，我后来看我们图书馆的那个四库全书，真的摆好几排真的很多那法医他说他当时他比较年轻的时候就把那个四库全书全买下来，哇，我看那要很多资本还买得下来。他现在还好，我们那个民传有签这个电子的部分。那个我有机会，也许我也开始在搜寻，然后说不定也会再搜寻到更多的故事，到时候再跟各位分享但是夏季已经有很多故事了，有机会新的同学可以再听到一些那个之前我有找到的一些故事了。OK， 好，那我们今天就上到这个地方，好，谢谢。谢谢老师。